一天的工作又开始了，每天都是这样重复的工作。今天开始降温了又，最低气温零下10度，这天一冷，人又不愿意出来了。这条街上一上午也没有几个人。不管声誉好与不好，每天的工作量、工作时间还是一样。人多的时候忙得紧张，还是那么多活；人少的时候，活也是那么多。今天起晚了，早上睁开眼都快8点了。可能是因为这段时间忙得身体累，多睡了一会儿没有起来。到店里就有好多活赶不出来，这晚起1个小时，真的是给自己找很多麻烦。而且还丢失了一个客户。我这刚到店里，有位顾客说9点给我烙5张葱花饼，本来就起晚了，和好面就9点了，还得做面剂子、醒面，最早也得9点半才能烙。顾客说算了吧，关键是我离你们这儿远，买回去早点不耽误事儿。那你明天9点给我烙好5张葱花饼行吗？我给你交个定金。我说可以，本来今天9点能给你烙出来，但是我今天起晚了，出饼也晚，平常很少起晚过，就今天起晚了，你也赶上了。我说您先加我个微信吧，以后要饼的时候提前给我说，我好惦记着这回事儿。看就今天起晚了，这事都赶到一块儿了，这饼都烙齐了。我把下午用的酱香饼的面剂子给做出来，一个人忙的时候真想分成2半，一共做了有20多个面剂子，多备点，下午干活不慌。酱香饼的面剂子今天如果用不完，放进冰箱，明天还可以用。但别的饼的面剂子不能隔夜，这会儿里面的活都干得差不多了。外面也开始上人了，这外面冷的，这手都切不成饼了。